戴森电池大容量都是骗人的。老板，容量8000哎，假的啊！像这种2170年戴森 V8 以上在用的电池啊，原厂规格最好的就4000而已，只要大过于4000，全部都是假的。那所以这些是假的。如何分辨证书的真假？最简单是你直接私讯问他，跟他要认证证书。如果他敢拿给你的话，大概率是真的。我如果用到假的电池，会有什么影响？用到不好的电池，有可能增加离火的几率啊。所以这种电池是要在哪里买会比较好？电池在哪里买都可以，你只要挑选好的信誉的店家，原则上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所以你们也在卖电池咯？我们有卖电池，也有修戴森啊，所以修戴森换电池记得找我。